9月15日下午，人气男演员朴叙俊经由仁川国际机场返韩。当天，朴叙俊身穿浅蓝色线衫，搭配黑色休闲裤，低调现身机场。朴叙俊一出现，便有路人认出，展现了超高人气。在走出机场过程中，朴叙俊有轻微咳嗽，似是身体有所不适。搜狐视频韩流第一线韩国报道。